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阿润才的生活，为你带来的露营用品开箱哦。好大的一个箱子哦，是一个户外保温箱 i n c 的一个产品哦，是这个叫做零度三十六 H 的户外抗菌保温箱哦，米灰色，二十二公升的这一个大小。好，一打开呢，里面是这样子的一个画面哦。 做的蛮好的、啊，一个很大的一个提手。哦。大家看到吗？这一个保温箱就是长这一个模样哦，一个很大的、蛮厚的一个这一个塑料的提手。 整个色系呢是非常的柔和的，这一个米灰色咯。可、okay, 以看得到呢，下面这里呢是比较多细这种亮面的这一个塑料，个上跟下呢就有一些是比较粗面的这一种。好，这里是旁边。好，这一个的特色呢是这里有一个出水口。 就是在这里旁边的地方就有一个出出水口，所以在里面冰融了，差不多有很多水在下面的时候就可以把那个水排出来。好，以下呢四个角呢就可以看到有这种橡胶的这个防滑垫哦。好，那我们打开来看一看这个箱子长什么样吧。 好，开启呢是非常简单哦，这里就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开关，轻轻一提就可以打开喽。好，一看到里面的情况呢，是有一个这个小小的托盘哦，而且还附送了这个二十二十个的这一种把水加到里面自制,制的这一个冰袋哦。好，这一个小小的一个托格。 看一下这一个容量吧，是这一个二十二公升的这一个容量，就是这样的。所以底部呢就有这一个出水孔，大看得到吗？嗯，就是这样方方整整的一个箱。对，这个箱子呢还有一个特色呢，就是其实它两面都能开哟、哦，看到吗？这个开关两边都是能开，所以呢就有一定的灵活度咯 提手呢就是这样咯，非常的这个结实的一个提手，所以这个箱子呢本身应该就重达大,大概四公斤左右了。好，这里就有一个挪克的这一个啊名牌。好，整个箱子的设计其实是非常简单的，没有太多花俏的东西。 棋手呢，移动起来是有一定的这一个阻力的，但是也不会太难移动。嗯，这个就是这个挪克，叫做零度的这一个保温箱哦。嗯，好，今天的开箱就做到这里哦，非常快速的一个开箱。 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记得订阅、留言、分享、点赞哦！这里是阿润才的生活为您带来的露营用品开箱，拜拜。